欢迎大家来到我的两亿豪宅。B B， 这个地板呢是我从日本福冈大师那边进口进来的，你们也听不懂啊。然后这个地板实心的，踩两下，哆啦 A 梦的天线直接掉下来。我们这是为了怕那个电线被天气影响，导致没有讯号可以看，所以收讯就正常。接下来这里呢，看完快点。这里呢是我爸的房间，那这个衣柜呢，这个不是普通的衣柜哦，你打开你会进入冰雪世界，这是通往另外一个世界的呀。反正跟你们讲那么多，你们也不懂啊，这都是高档货啊。不要听我妹胡乱，里面不是冰雪世界，这个是电视，打开我们可以看实况转播东京奥运，你在比毛？这个丝绸，这个是当年那个谁姓张的，他去西域取经回来的时候，顺便带回来的，流传到我们家。这是高科技的门，就是我们接下来都要先用 ID 确认一下，怕就是不熟的人进来。这个我最爱的，这个颜色不是白色哦，这个叫宇宙银，宇宙的银色。这个不是一般人想要有就要有的，这当时靠关系的时候，我在金门的时候，有人透过关系介绍给我，我用了300多万新台币买进来，这是古董哦。那这个马桶呢？它也不是普通的马桶，它会变色，上台是会变成金色的呀。然后上台是会播点音乐，促进你大便，因为我这个人很容易便秘。当我搭不出来的时候，我就会播点音乐，让我自己拉屎一样的色。这个卫生纸不是一般的卫生纸，这是从卡迪宾那边买来的。那时候他跟李冰冰打一点斗嘴的时候，我透过关系进口进来10万块新台币。这个窗，它是水做的，它里面是装水。对，这个呢，希腊进口的，是水 ，water， 非常的舒服。这个枕头，你不要看它只有这样，可是它关灯的时候，它会发亮。像那个 shine like diamond， 它有发亮吗？它像是亮的，我看不到。Real， 说再多你也是不懂的，只有有钱才是实际的。这个呢，冰箱哦，那个是绿宝石做成的，所以这个呢不是普通的材料，是 diamond， 钻石。然后这里面呢，你不要看这样，它是声控的，当我说 on， 它就会打开。那我说 off， 它就会 off， you know what I mean？ 它本来不是冰箱哦，它本来是洗衣机。我们给它认识一个很有名的科学家，给它改装。我们说喜欢祖母绿，祖母绿是冰箱。它打开的时候，它不只能存放东西，它里面可以杀菌。它第三个功能最强，它可以洗衣服。有，跟大家介绍，这是我们家的阿嬷，她可不是普通的阿嬷哦，她可是二战英雄，她是从二战打仗然后幸存下来的幸存者，所以她也有日本名字，她的名字叫做 Yuki Chin。 Say hi Yuki Chan， Yuki Chan， Yeah， what's up man， what's up， Yeah， what's up。 这是瓦工，他从那个当年西班牙的那个牧师学院毕业之后，他讲了一口流利的西班牙，他的西班牙名字叫做 Siban， 他现在在忙。